没有。好嘞。记得以前肉夹馍那个菜真是凹下去那么多，我们也快该换了。做红辣椒的时候有时候都做不断。这两天我们也准备换一个，那一面已经凹得太厉害了。在江苏徐州，天黑的比较快，对。两个菜都要吗？哦，都要，放点花的。好嘞。微信收款14元。你那里还是大太阳，你那里不冷吗？两个菜都要。微信收款14元。这个饼好吃吗？包好吃的，咱家什么都好吃，菜炖的都好吃。菜炖的夹馍比这肉夹馍好吃。这几个？菜都要。微信收款14元。多少钱一个？一个8块，两个14啊，家人们。一个8块，两个14。回放吧，那边天都黑了。现在不是5点13吗？回放什么？
必须。2个，不过去，菜怎样？都有。好嘞。那个红的不辣椒不要？好。怎么那么多人？好，因为咱家的味道好，都过来吃。南方人讲实话不敢吃，因为南方人应该吃不惯这个东西吧。今日碰一下支付随机立减。收款14元。对呀、微信收款14元。这个上面都是灯啊。对，今天冷。来几个？2个。菜怎样吗？好嘞。但是我们这边天都黑了，都开灯了。为啥都吃2个？2个便宜啊，一个8块，2个14嘛。一个菜怎样吗？好嘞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戴手套是为了干，肯定的。学了之后在我旁边干也可以。送你一个不要，你让我送我还不送呢。然后素点啥都要。啥都不要。啥都不要。好。只摸到这些东西，又没有摸到其他东西，它怎么就能不干净呢？我都怀疑了。微信收款支付宝到28元。账14元。今日碰一下支付随机立减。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有没有办健康证？这一整个夜市的都有健康证。木头也是食物，和你吃的蔬菜一样。我2个不要辣椒很多吧。好嘞。青椒要吧？啊？青椒。好酱。应该是肥肉，是猪肉，瘦肉是鸡。你说是鸡肉，那就是鸡肉；你说是什么肉，就是什么肉。咱家是猪五花，还有猪大腿的肉。反正我是那么说的，信不信由你吧。直接卖木须得了。不行，木须太贵了，木须比肉夹馍贵。2个不要红辣椒。
费收款14元。老板上链接，上不了链接，上链接过去就坏了。那好带这个。超级香的肉夹馍。分期收款8元。好，稍等一下。分期收款14元。8块一个，就加那么点肉。对，咱家的肉一直都少，我也没有说多，我从来没有说过咱家肉加的多哈。要几个？好嘞。你的饼是在哪里进的？饼是我们自己做的，面香味儿很足。给他加一头猪进去，给他加一头猪进去，我一天就破产。你们觉得再多2个？再拿2个呢？再拿2个菜都要吗？菜都要哈，都要。花园这肉是最多的，还可以，对，这也不算很多，一般般吧。分期收款14元。8元。但是那样的馍，面香味不是很足。干这个真赚钱，赚不了多少钱呀。支付宝到账21元。今日碰一下支付随机立减。下岗后头。好嘞。馍重多少克？大概90克吧。这是哪里？天都黑了。这是江苏徐州云龙区民富源夜市。你在直播间里面瞎喊什么？让你做，不舍得让你做。他年年都有，他年就是那一年之后又做，哎，我这个。